悲惨世界有很多版本，它有删减版。对，确实大家可以，如果你觉得这一本太重的话，你可以选择删减版。但是我个人有一些莫名的坚持，我喜欢看完整版啦。我必须要讲的是，我刚刚其实前面也有提到说啊，我一开始在阅读的时候，要打开来看的时候，我也是内心大叹了一口气。但是我会想要推荐大家勇敢的拿起来看，并且也不需要带着一种说啊，我一次就要把它看完。对我来说，我自己在阅读的感觉跟经验下来是，它很像是一段一段的短片拼凑起来的一个影集啊。对我来说，如果你把它当成一个影集来看的话，你其实是可以一个段落一个段落去阅读的。欢迎收听迷成品 Podcast 阅读经典。在这个单元，我们将介绍古今中外的文学名家，分享他们的创作故事与艺文趣事，了解他们如何在时代的洪流中屹立不摇，树立创作典范，成为经典传奇。大家好，我是 Linda。今天要聊的经典是讲到经典绝对榜上有名的大山，法国文豪雨果的《悲惨世界》。然后为大家邀请到导读的是荧幕上曾经诠释过许多生命故事，私底下是个 heavy reader 的黄河。那我们首先欢迎一下黄河。黄河你好。嗨，大家好， Lina 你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黄河。其实没有到很 heavy reader 啦，勉强算是一个 reader。 很开心就是在睽违了将近2年左右可以再次邀请到黄河来分享哦。那今天要聊的其实是经典中的经典，《悲惨世界》。是破题我想要先聊聊雨果。做功课的时候发现他自己曾经说过，只要这个世界上还存在着愚昧与贫困，这本书就不会是无用的。他下了一个这样的注解。我很好奇说，不管是第一次阅读或是为了这次的节目重新来读的时候，你有感受到雨果那种人不管是颠沛流离在什么样的状态下面，他都试图想要用文字替巴黎的百姓留下些什么或是说些什么话的那个意念吗？从这本书里面所认识到的雨果。我其实在阅读是有很深刻的感觉到，或是说有读到作者雨果他想要传达的这个部分，就是说世界上只要还存在着愚昧跟贫困，这本书是不会是无用的。我感受到的原因是因为他用了很强烈的对比来去阐述它的核心思想跟逻辑。然后当我这样子整理出我的想法之后，我再去做作者雨果的功课的时候呢，他其实他自己有提到一个是对比的重要性。最深刻的感受并不是说他在描写一个悲惨的世界，而是透过说因为这个世界上面有这么多的困苦、贫困、悲惨命运的不公平，所以在这样子的情况下面体现出来的人性或是爱才会显得这么的强烈且珍贵。是我确实在阅读悲惨世界的时候，有很深刻的感受到作者想要表达的对于人性良心的重要性，或者说人性自己自我觉醒的重要性，以及如何的推崇爱是绝对真理。完全认同。就是想要在进入角色之前，是不是可以请黄河简单的介绍一下悲惨世界？怕大家以为就是一个真的很悲惨的世界。它确实是一个很悲惨的世界。我用很简单的讲法来讲悲惨世界，因为它其实是一个很庞大的故事，但是它最简单的故事核心是在描写主角汤万强他因为生活的各种原因变成了一个阶下囚，变成了一个穷困潦倒不被他人相信的所谓的坏人，并且在他的生命中一路不停的想要变成好人，但是在过程中遇到了各种一样的人事物，使他变成一个完全不一样的人。所以这是一个以尚万强为核心是展开来的时代故事。是我觉得蛮惊讶跟很有触动的是，它的背景是1832年的巴黎。即便过了160年，那它里面的人物的刻画至今大家都还是很有共鸣。也很好奇说，因为我们这次要来谈3本不同的经典嘛，那为什么第一本黄河
何会想要选悲惨世界？这是我选的吗？我忘记第一本这个是我选的。如果是我现在会有点后悔，我应该会把悲惨世界排在最后面当压轴才对。对对对，但是我觉得另外一个部分也是因为雨果他其实不只是小说上面的成就，对我来说它是某一种艺术创作的作品，它可以一直不停的被流传下来，然后被每一个时代所理解认同，是因为它的创作的核心跟思想是跨越时代的。我们一样可以把整个悲惨的世界套到现今社会，也是有战争，也是有困苦的人，也是有生命的不公平，也是有人的标签，也是有道德的束缚，也是有传统的思想，任何的所有的一切，我觉得它是可以被现在的人所产生共鸣的。所以它并不是只是在讲那个时候的巴黎，那个时候的法国。其实我在阅读的时候会很常有一个感觉是仿佛看到现在吗？没错，现在好像也在发生类似雷同的事情，不管是我们新闻上面看到的，我们听到的，国际上面发生的，透过法国或是透过悲惨的人这几个人物的生命，其实他讲生命的悲惨，或者生命会遇到的困苦，我们可以怎么面对这件事情。同感。刚刚讲到人啊，其实你一边在讲，我的脑海中就有浮现了很多画面哦。因为我其实接触悲惨世界最早先看了 Broadway show， 然后因为那时候英文没那么好，又回来去稍微有翻过简略版的小说，是，然后后来又再次英文好一点，再次又看过，然后后来又有看像电影。那你在讲到人的时候，我脑中就浮现了里面的两个角色，对我来讲是比较有感。第一个就是当然是主角尚万强，我觉得他真是一个很戏剧性的角色，就是怎么会为了一块面包入狱，是，然后他当中又发生了这么多兜兜转转各种转折，就是不管是收养啦，然后到他拯救方婷啦等等，他就是一个很戏剧化的角色，对我来讲，所以他很有共鸣。然后第二个角色我觉得可能会比较出乎大家的意料之外，最常听到会想方婷或是其他的，可是我反而对于那个警察就是贾维，我对他其实蛮同情的，是因为我自己的个性也是一个比较循规蹈矩的，然后我也是那一种，假设今天我已经确定说我可能有一个什么样的事情或目标在那里，我是会真的认真去遵守的人。那他的角色设定对我来讲就是认真在执行勤务的人，对。然后那我也好奇想要听听看说黄河，像以你的视角，因为你除了是一个读者，你也是一个演员，我觉得可能你在看的时候的感受跟角度跟我不会完全相同，我就好奇你觉得哪两个角色或是哪些角色对你来讲比较有感？最有感的一定是尚文强，一定是男主角，因为他是推动故事，或者说他是遇到最多冲突的角色嘛。那另外一个，其实我也很被贾维这个角色吸引，你有点同情他。对，这个感受其实我没有那么强烈。我在思考的时候才想说，是，确实是这样子看来的话，是会让人感到同情的。那但是我其实最为他感到同情的是他在他最后在河边，对，他开始质疑自己所相信的一切。是，我很喜欢尚万强，印象中最深刻的有2段。第一段是他抢了那一个少年的银币，然后他突然有某一种领悟跟反省，要去追回那个少年还给他。这一个部分其实是相当吸引我的，因为他就像你讲，他前面是因为抢了一个面包，然后偷了银烛台、逃狱越狱等等，到银币的那一刻的时候，他其实是开始在自我内心中有所选择的去，我不要再做这样的事情了，即使我很困苦，是一个转折点。对，他是在最一开始尚万强这个角色人性的良心的萌发的表现，即使他前面主教送他银台，对，没有不为所动，对，他都没有，对，反而是到他离开了之后，遇到了少年的那一个银币的那一刻，他才真正的被他内心的那一个良心，或者是说内心的自觉所触发他，让他做出这件事情，想要去还那个银币。他会不会有可能是一种累积，就是每一件事情都在他心里面稍微积了那么一点？是，我相信这个又延续到后面他脑中的风暴，因为有一个人
被抓了，然后大家说他是上环强，他一直在想说我到底要不要去。我觉得这个其实也是作者雨果他想要在全书中一直不停的去呈现跟阐述的一件事情，是他透过上环强这个角色，然后透过他中间的描写，他从前面的不为所动，然后从前面的良心的觉醒，然后到后面的我刚刚讲说别人被顶替抓走了，他在想说我到底要不要去承认，我到底要放弃我现在的一切。我觉得他其实一直在讲的一件事情是，我们心中的信仰，或者是说人心中相信的事情，他必须要透过人的决定选择并且做出行为，这件事情才会发生。因为他并不是只是在心里想说我想要变好，我不要那么坏，他是我想了半天我可以这样子，我现在有什么事情，我现在有多少钱，我现在有多少地位名声，如果我做了这件事情的话，那我会不会影响到别人，但是如果我不做的话，其实我可以帮助到别人哦。他还自己想借口说，如果我不去自首的话，我其实可以帮助到更多的人。但是他最后选择面对自我内心的善良，或是诚实的面对自己，然后他做出了这个决定去自首。就是我觉得雨果有很明确跟强烈的一直不停的让角色呈现给我们看，我们的信仰或者说所谓的人的信仰，人的信念是需要透过生而为人的我们执行出来，我们要去实践我们的想法，而不是只是想而已。说的真的太好，我刚刚真的就点头如捣蒜虽然大家可能看不到画面可是我内心真的非常认同，因为我在读的过程中也是觉得他厉害跟微妙的地方是，每一个人就好像仿佛是我们自己，就是假设我把自己套入在那个角色里面，他不是那么非黑即白零或100，在所有的环境下面前提下面，他还能够像刚刚黄河讲秉持着那个信念或者信仰的善意去做出正确的选择，这是一个极为困难的事。就是为什么我一开始就像刚刚琳达讲说，我一开始看到《悲惨世界》这本书的时候我想说哇词典对，他真的坦白说不容易消化但是他真的很值得，是没错。然后他必须要透过这么长的篇幅，时间跨度是20年的故事，来一点一点的累积塑造积累，然后人的反思时间的过程，让你知道说他前面还会不相信，然后他前面还会自己给自己找借口，自己跟自己辩论，走到最后的时候他是可以如此的诚实直接不挣扎的表达他所相信的真实，他所相信的信仰。他相信人要诚实，他相信人要善良，他相信人都有不同的面向，有好有坏。对，他没有像有一些小说的坏人就是极坏，或是好像完全看不到光芒的感觉。所以我觉得接着讲到贾维的时候，其实我觉得贾维他就像是上万强的另外一个对照组，他是一个从头到尾都秉持信念而且坚定不移的相信，从来没有怀疑过自己，并且不停的在执行着他的信仰，他所在意的东西，直到最后。我觉得这个东西就是非常有趣的事情，如果一直用一个对比对照组的方式去描写，让读者自己去思考，而没有告诉你谁是对的，该是如何。因为我也没有办法讲说贾维是个坏人。我觉得他在最后在河边的那一段自我内心的挣扎跟信仰的崩坏，我觉得对，真的就是为什么我觉得他可怜的地方。但是我不太确定那算是信仰的崩坏，还是说他突然有了另外一个人生的体悟吗？没错，我觉得他看到另外一个可能性，可是他没有办法理解这件事情。不是坏人就是坏的吗？难道我一直是好人？难道我突然变成坏人了吗？又真实，但是又有充满人生命中的荒谬。确实他在他的那个情境下真的是生命的荒谬了。因为我觉得假设今天有一件事情它是有一个框架在那里的，我就会觉得说那很好，我就是 follow 的这个 guide 走。对，所以我为什么会特别被他触动是我仿佛某种程度上看到自己，想说对，其实有时候可能还是要跳脱那个状态去思考事情。对，而且我其实很喜欢雨果在
为故事中的一些安排太有趣了，我自己在看一看的时候会噗嗤的笑出来。例如说贾维他一直不停的在追上万强，追到后来我在看到的时候，我想说还来啊，他也太对，就是对，你到底想怎样？就是你要弄那么久 ，why？ 而且我都心里想说他没有别的事情，对，他突然某一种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他是一件很认真的事情。是，可是当我们用一个读者的角度去看待这一些人的生命经验发生的时候，他突然变得很荒谬。10几20年你还来哦，就是几次了 ，why？ 像是尚万强他被关到那个棺材里面，他要送去墓地里面，他其实是一个非常紧张情境跟时刻，可是他最后解决的时候，一切又好像如此轻松，跟甚至有一点搞笑。我觉得他这个就是他巧妙的地方吗？我们其实平常也是这样，有时候发生一些很危急的事情，你当下好像觉得世界要崩坏了，下一秒钟其实也不过就是这样。是，其实我在看的时候，我真的很常看到一些片段，我都会拍案叫绝，想说哇天哪，真的是太会写了吧。那在拍案叫绝的同时，我也好奇你有没有想过，就是书中这些角色，假设我们今天先不论性别或外形哦，给你挑，你会选谁来诠释？让你演的话我一定会选尚万强。你一定会选尚万强？为什么？为什么？演员的角度来看的话，他是一个最完整的角色，多面向的展现。当然其他的角色也有不同的面向展现，算年轻演到很老的时候，他是一个很难得千载难逢的机会去挑战。可是因为我看到了已经翻拍的影视作品，休杰克曼，有点遥远。另外一个是连恩尼逊嘛，雨果他描写的尚万强也是力气，对，野兽，然后大力士粗壮。我们先撇除外形，对，先撇除外形。我最想要演的是尚万强，会想要挑战看看贾维。虽然他不知为何在阅读上，他看起来就像是一个反派，对，或是他就容易不讨喜。他不讨喜，我也是到了很近年才对他有了不同的观感。可是这件事情，我就在思考的事情是，如果并没有对他有什么负面的描述，没有，他其实雨果对他的描述一直紧随着这个角色的信仰跟核心，而且他是正义的。当然好了，他里面其实还是有对他一些负面的描述啦。但是我在想的事情是，有没有可能让大家更看见或者说更理解他的这样子的信仰的产生，跟他为什么这样子做，并不带着一个你是一个自私的人哦的这种观点来看待他，用一种我觉得算是比较不同的切入点来诠释这个人，因为不然大家总是会把他二分法了，就把他分在追赶这个可怜的主角的立场上面。那我好奇，因为我刚刚从头到尾都还没问到你说你第一次看是从什么开始接触《悲惨世界》？我第一次看是从电影 Hugh Jackman 这一部吗？对，那很近期耶。对，所以是很晚接触的。高中的时候有看过雨果的其他的作品，例如说像是《钟楼怪人》，小时候看迪士尼就会比较容易接触到，就是《钟楼怪人》对。然后长大就是看歌舞剧 Broadway《钟楼怪人》，然后小说这样子。所以其实我是这样子来认识雨果的作品的。那我也想聊聊，就是你刚刚有提到电影哦，因为其实像我自己的生命经验也是，我也是先从 Broadway show 开始接触，所以它是画面先于文字的。是。那在影视改编上面呢，其实我后来再回头去念书的时候，我会发现我自己的感觉是，他有时候会为了音乐，他的音乐实在是太好听，然后或是因为画面的考量，或是种种的舞台考量等等，他会牺牲掉一些，比如像你刚刚在阅读的时候会看到的那一种心理的独白或是内心的转折。是，你会觉得大家一样是先从影视作品开始切入呢，还是其实虽然书很厚重，但是其实或许先看完书再回头去看影视作品，那个感受会更全面吗？如果是我的话
我建议先从影视作品阅读起。如果一开始你直接踏入文学作品的时候，我觉得你真的会感受到一个悲惨的世界。第一个它其实没有那么好消化。对，因为我觉得第一个是因为它量体很大啊，是。那另外一个它又是翻译文学，然后它是浪漫主义的作者，所以他在书写上面、描述上面，我觉得就一般读者会稍显吃力。那当然，你进入到事件啊、人物啊，其实就非常顺畅。可是他在某一些情境氛围描写，或者说内心思想的一些描写上面，那个部分可能在一开始阅读的时候会相对吃力一些。例如说，先从休杰克曼的《悲惨世界》电影歌舞剧看起的时候，我反过来看文学作品的时候，我可以理解为什么会把它转变成歌舞剧跟具有音乐性的影视作品呈现，因为它的描述是这样的细腻，是这样的感情，是这样的情绪。我从影像过来说，我可以理解难怪你要描写到这么多，因为它的情绪其实是很细腻、很丰沛，甚至是有音乐性的。所以我觉得我自己会觉得说，从影像作品返回来看的话，你会比较能够度过那一段相对在阅读上面枯燥的部分，因为你的脑海中会有音乐。而且我觉得我在读的时候观察到一件蛮有趣，应该我不确定算不算是他个人的特色，他有一个旁白者。是。对，那我觉得这个蛮有趣，他也没有明说那不是他本人，那到底是不是他本人，其实我没有很确定，他就是有一个叙事者在旁边。我觉得如果已经完整理解了悲惨世界到底是一个什么故事，然后甚至脑海中已经有了那个美妙的旋律的时候，我们再回头来看，我觉得就会比较享受啦。是，然后而且我其实在看他那个旁白者的时候，其实他一直有一种我们在看待他人的生命，一个时代或是一个社会状态，当我们的视角往上提了一个层级的时候，我们相对的容易接受跟理解这一切。这个不公，这一个坚持，这一个信念，这一个选择，当我们是在同样的视角的时候，你好像会直接选择说我就是相信主角的这一条线，主角威能。是，可是如果我们是第三者或是上帝视角在看待这些人们在这些地方发生的事情的时候，好像比较能够全盘的宏观的去看跟理解。我非常喜欢你这个诠释，因为其实我在看的时候，我那时候是没有答案的，我只是想说这是他的一种说故事的风格，我没有想那么多，他没有要选边，他只是一个在帮助你补充理解这个状况的一些讯息吧。我其实蛮享受这一段。认同。那节目最后我想要问，因为我们刚刚其实一直有提到这本书它的量体是很有分量的，是的，毕竟阅读经典我们是想要推荐大家阅读这本书，所以有什么是你可以跟听众分享，如果他走到诚品书店拿起这本书然后发现如此厚重就想要放回去的那个 moment， 有没有什么想要跟他说的？悲惨世界有很多版本，它有删减版。对，确实大家可以，如果你觉得这一本太重的话，你可以选择删减版。但是我个人有一些莫名的坚持，我喜欢看完整版啊。我必须要讲的是，我刚刚其实前面也有提到说我一开始在阅读的时候，要打开来看的时候，我也是内心大叹了一口气。但是我会想要推荐大家勇敢的拿起来看，并且也不需要带着一种说我一次就要把它看完。对我来说，我自己在阅读的感觉跟经验下来是，它很像是一段一段的短片拼凑起来的一个影集。对我来说，如果你把它当成一个影集来看的话，你其实是可以一个段落一个段落去阅读的。而且我觉得它其实每一个篇章都有很明确的主题核心穿针引线的部分，所以其实在阅读的时候，出乎我的意料，我可以一直往下看，是我不会到哪一刻会觉得说不行了，我受不了，我要喘口气。反而我会想说接下来呢？
有一种追剧的感觉。对，我觉得会是我自己在阅读的时候会是这样，所以我觉得大家不需要把它当成一本说哇好厚的史诗巨作来阅读，它可以是一个篇章一个篇章一集一集的观点跟阅读方式去看待，我觉得大家会相对的轻松非常多。我很认同追剧这种感受，因为我刚刚也很期待听说黄河会怎么样推荐大家拿起这么厚重的一本书如何消化可是形容的很精准耶，确实是这种感受。它比较没有那种有一些真的很 heavy 的书，议题上比较 heavy 的书，你可能看一看会需要休息一下，可是它不是，它是一种追剧的感觉。对，我自己的读起来的感觉，不知道这样讲会不会有点奇怪，但是我自己读起来的时候感觉会很像是类似有点在读天龙八部的感觉。天龙八部很多集，你如果要看天龙八部的话它是很厚的，可是我在阅读的时候我会一直不停的想要往下看，下一章呢，下一章呢，接下来呢对，所以我自己在阅读的感觉会是这样，所以我觉得大家是真的可以放心的买这一本经典名著，可以慢慢的享受每一个篇章每一个故事每一个人物的段落，非常棒的书，然后是一个很精彩的旅程。最后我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其实我在阅读完之后有一点像是雨果在我心中注入了某一个种子或是某一个想法。当我在我的生命或是人生中遇到困难遇到标签遇到选择的时候，如果是我会怎么选，就是我会有这个心中的想法在，我会选择良善，我会选择诚实，我会选择良知，我会选择爱吗？就是你知道我最后讲的是一个妈，但是就是我自己到现在我都会在想，我可以做出这样的选择吗？是，懂。那另外一个是他会一直提醒我信仰是要执行的，你没有办法找借口。这本书读完很精彩，意外的有很多收获，没错。然后是真的，难怪会流传这么久，难怪会翻译成这么多语言跟变成这么多不同的形式来传送这个故事。我非常认同真的，我也是这一次重新再回头来念以后，相较于音乐剧或是电影，在阅读上的确是有更深层的感受，然后收获感触也是很不相同。谢谢黄河今天的分享。最后我想要引用书中的句子送给听众：世界上最宽阔的是海洋，比海洋更宽阔的是天空，比天空更宽阔的是人的心灵。所以同样一件事情，在100人的眼中就有100种不同的形状，希望大家都可以在不同的困难中找到适合自己的形状。再次谢谢黄河，谢谢琳达。如果喜欢今天分享的内容，欢迎大家到附近的诚品书店或是诚品线上都可以找到今天推荐的书籍。有更多想法分享，也欢迎到 Apple Podcast 留言，并且到资讯栏填写表单，就有机会获得一本迷诚品 Podcast 曾经介绍过的书哦。下一集黄河要为大家推荐《奥德赛》，请记得订阅关注，才不会错过最新上线的单集。谢谢大家的收听，也谢谢黄河，下次见，拜拜。谢谢大家，拜拜。